为了减少污染源进入河川水体、放流水加盐以及新增标准部分管制的项目，从110年开始实施，将会针对县内受影响的行业别，加强执行列管事业稽查以及放流水采样的作业，呼吁各事业单位一定要务必妥善的操作。为了减少污染源进入河川水体，提升河川水环境品质，针对加盐或新增放流水管制项目，在今年元旦起生效。如放流水超标者，一经查获，将依水污染防治法处6万元以上2000万元以下的罚款。环保局说明，台东县适用的对象包含纸浆制造业、观光旅馆饭店业、废弃物掩埋场以及公共污水下水道系统等29家行业。为了减少水体承受污染量，避免业者不清楚法规造成违法，环保局除了以法规政策宣导说明会外，也会到现场加强宣导以及辅导业者。如果业者对于新修正放流水标准不清楚，可以拨打到环保局咨询专线，要弄清楚标准，避免受罚。记者陈安如台东市报道。